亚台风快速增强，将转中台，不排除清台，下周日是关键。第八号台风玛丽亚周三晚间生成后，目前持续以时速14公里向西北移动，朝琉球一带前进。短期内对台湾天气并无影响，但值得留意的是，由于玛丽亚所处海面环境相当适合台风发展，最快今晚到明天就会增强为中度台风。气象局副局长郑明典周四在脸书贴文指出，玛丽亚近中心对流发展很厚实，预期很快会进入快速发展期。气象局指出，短期内玛丽亚沿着太平洋高压边缘前进，后期走向可能从西北转为偏西北西移动，显示高压势力可能有转强的趋势。如果路径持续偏西修正，有可能对台湾造成影响。不过目前还言之过早，至少到下周日之后动态才会比较明朗。气象达人彭启明提醒，不能排除玛丽亚清台的可能性，下周日将是关键。目前各国对玛丽亚路径看法相近，普遍认为短期内往琉球移动。美国模式认为高压偏弱，玛丽亚可能提早北转往日本南方海面移动，但欧洲中期天气预报中心模式认为高压势力可能偏强，玛丽亚受高压导引有机会接近台湾，后续实际动态还需要密切留意。至于天气方面，周四到周六西南风逐渐减弱，各地降雨范围及强度会慢慢缩减，中南部地区上半天仍有短暂阵雨或雷雨，其他地区为多云到晴，午后各地都有局部短暂雷阵雨，而北部高温约33到35度，大台北地区最高温上看36度左右，其他地区高温约30到33度，不下雨的时候感觉比较闷热。到下周日天气回稳，各地恢复上半天晴朗，午后有短暂雨的夏季天气形态。